6月24日，精神的幼稚園。我們只不過在經營一間心靈的幼稚園，在這裏人們可以戰勝酒癮，修復生命，從此過上更好的生活。比爾的視覺第95頁英文版。未走進 AA 之前，我早已被酒精擊垮，一心想放下對酒的執迷，卻完全找不到出路，不懂如何自救。來到 AA 以後，我願意花時間觀察，學習前輩們的經歷與腳步。不知不覺間，我的心裏浮起對上蒼的尋求。有人告訴我，要尋求一位更大的力量來幫助自己，也有人提醒我，只要找到自己所能理解、所能接納的上蒼就足夠。4從來不會對上蒼下刻板的定義，只讓每個人按自己的領悟去親近、去依靠。我慢慢找到適合自己的方式，向這位更大的力量禱告祈求，幫助我守住清醒，脫離酒癮的捆綁。就這樣，一天又一天，我慢慢解開對酒精的執迷，學會怎樣清醒踏實地過日子。